湾政府要封锁中国软体小红书1年，国民党认为这支政府针对中国唔紧拔的平台。专案起把严重动物强叫，高雄市府会7日公业不着，副局长在内6人记告卫生局长自请处分。花莲车头吊车员去互载货火车弄死，3月工会呼吁代替，就要加强专业教育训练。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5公司台记台的暗新闻，我是陈一。新闻头起先来看中国软体小红书牵涉台湾千外件诈骗，却唔配合调查，所以台湾政府要甲封锁1年。有国民党认为，就这支政府是针对中国，其他的社群平台诈骗是搁较济，那唔禁咧。安内政部表示，别个平台拢有配合台湾的规定，敢若小红书无咧信道。2013年，伫中国上海创立的 App 小红书，内容分享清查、伪装、甲生活等等。毋但社群平台，嘛结合电商的功能。伫台湾的用户有超过300万人。毋过，经过国安局治安的检测，发现15项指标全部拢无合格，甚至从113年到今，涉入诈骗的案件已经有1706件。造成的财务损失要到2亿5千万台票。政府下令把小红书关起来1年，是引起讨论甲部分的民怨。有一些诈骗案件没有办法配合政府的追查，另外也是还有一些资安的检测并没有合格。那我们尊重内政部的决策，也表达我们的支持。不过，国民党指讲，台湾去年哄骗500亿，过去30天通报疑似诈骗的信息总数超过7万多条。甲其他的社群平台来比，小红书恐惊连前3名都排袂到。这个政府是掠细汉的放大尾，选择性执法。很多涉诈的严重性远高于小红书。为什么诈骗网站不先下架？为什么钓鱼网站不先下架？为什么这些涉诈情况还严重的就没有问题呢？包含连 TikTok 这样的平台，在国内处理诈骗的时候都愿意配合，但小红书里面的诈骗呢，这样一直已读不回，然后在台湾也没有落地的状况之下，只好祭出这个限制接取这样的一个措施。刘阳化讲，即马支持小红书，都是支持诈骗。新北勇表示，目前的手段是照调亚共同修订的打诈专法来进行。佮讲小红书核心的问题都是袂当查，所以政府才要做出停止分析、限制接收的决定。这些呢，都是在打诈42条的条例里面所规范的范围之内，我们是依法行政，从来不管台湾的法治。那这样子的话，是视我们的打诈这个条例于无物，这样子的一个小红书，值得我们去支持它吗？当然不值得。内政部长刘世芳强调讲，今年10月14都已经透过海基会函请小红书母公司提出具体改善的作为，不过并无得到任何的回应。强调台湾是法治的国家，敢会当以早期犯罪防治紧急事件来处理。记者综合报道。咱驻守总统府人讲天下第1赢的宪兵211赢，去年变讲有间谍，偷窃军事机密文件卖互中国。这3位宪兵和1位驻通电军，拢总收184万，2审判决7年至5年10个月不等。其中3个人有提出上诉，不过最高法院拢驳回，专案判刑确定。收钱卖国会不会后悔？为什么要去当凤蝶？为了钱吗？在法警的介入之下出现，这个挂手铐卡铐的，都是负责保卫驻守总统府的宪兵211营的中士赖中武。伊和驻通电军的上兵陈文和，对2021年开始，和中国的情报人员吸收，陆续找宪兵中士李永年、下士林如凯，以手机翕相的方式漏摄军中的机密文件，拢总收押金184万，2审高等法院照违背职务受贿，违反国安法定罪，分别判处7年到5年10个月不等的徒刑。内面3个提出上诉。最高法院测试驳回专案确定。本院认为原判决量刑妥适，并无违法或不当。被告上述均违背法律上程式，而驳回上述确定。对于少数官兵违背终身叛国的行为，本部表达强烈的谴责。检方起诉这案的时阵，总统府捌讲中国长期渗透、威胁、打压官兵，因为个人的私利做出叛国的行为，让人感觉真可体。因为最近几年军人涉中国间谍案事一直发生，陆军马洪部嘛有一个细孙的中士，伫2022年做运输士的期间，因为欠钱无法度还，同款嘛是用手机翕联合作战计划才资料交予中方，互高检署照违反国安法定罪起诉，求处当刑12年。
在2016到2019年的国安修法加严加重，在最近的起诉跟判例当中，可以看到确实有提高求刑跟量刑。中共对台湾的威胁跟渗透越来越多，越来越新的样态，所以国安的法律确实有一些需要补强的地方。民进党立委王定宇讲，伊最近是提出了《海空军刑法》第24条的修正草案，并且伊建议启动对敌人效忠的，处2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发回调解立委做伙支持。记者综合报道。陆军拜四伫咧中华溪州是大演练，所有一粒榴弹无设置射轨真假处器，拢总有3号的厝受损，加在无人受伤。不过机面是拢错一条。即军方有送美文件去会实地，讲有成立专案小组要调查事故。面体外口原本正平静，雄雄飞来一粒榴弹，先弄到头一间面体树仔嘛弹甲断过，续落来榴弹搁弹去第2间面体厝顶，落尾弄到第3间厝的围墙，榴弹才落伫墙围的外口。崩了嘛，落伫阮的厝顶，还佫厝里边。炮声定嘛有啊，定有啦。这届较奇怪。因为过了10年，唔捌落到那个村庄。我这弄啊，枪支办理啊，枪支啊，哦，落伫遮就对啦。落伫遐迄土的，唔捌啦。我家己厝里啊，就讲你啥物旁来，因为边厝顶安尼叫靠上面这对电梯有厝安。国军拜四伫中华溪州乡进行实弹射击演练的时阵，有一粒155公里的榴弹，毋知什么原因射偏往溪州乡大庄村的面体飞过去，有3间面体受损，加在无人受伤。国军嘛随派人慰问，向居民会实地表示会负责交代。获报后呢，炮射中心单位指挥官立即亲赴现场慰问，向居民表达歉意，也获得住户谅解。后续由专业人员陪同司令部编组专案小组前往调查，来厘清事故造成的原因。国军的炮阵地伫中华田中中州路附近，原本榴弹应该是爱落伫大约8公里远的倒水溪溪埔，却意外落伫4公里远的面体附近。国军表示，这粒榴弹疑似火药天的量无够，会阁成立专案小组调查事故原因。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专人被婚林台湾钓5月起白，去互高雄市卫生局验着动物用药温血亏林所生，想袂到代志本冰盘，高雄市府公证员工该机器的设定才会验着去，包括副局长在内有6个人记过，卫生局长嘛自请处分。若名社会了的婚林这间合作社是讲因被提告，讨赔的问题会交予律师处理。对全联及云林的养殖业者因为卫生局检验错误道歉。市长当期卖出卫生局的正副局长，甲养殖业者甲全联会实地，因为检验平台后台设定，敢若是去互细单的助理动骹手，地属婚林的台湾钓鱼牌验出禁用的药啊。卫生局测试已经报警，这名助理到底是调工的，还是无细致？卫生局表示，因已经溯源到今年度所过检验作业，目前确认出问题就干那这笔。从业者提出质疑，然后我们开始再去了解。那当然到昨天，我们发现是电脑后台的这个部分，在一个过去没有人会去动，但是它对更动了它的设定是这样子来的。你哪会确定讲是迄个助理叮当？因为迄个机器就是伊做的。卫生局表示，细单的助理该设定地属台湾钓鱼牌验出动物用药了后，照规定也需求另外一名助理进行复验，因为正常来讲，未去当机器的设定，因此检验人员拢是直接做检验，才会真做这么大的错误。这点因承认过失。市长陈其迈也强调，未来会加强流程管理，你包括检验人员甲主管的责任，拢会追究到底。必须追究相关人员的责任，也应该把药物的相关的检验平台重新校正标准化。这名细单的助理因为考到高普考，在1月测试已经离职，警方已经家己带回完成笔录，检方会持续调查收集证据。卫生局表示，业者的损失甲相关赔偿会比照国赔。目前检验平台作业暂停，高雄市的食品检验拢先送去外管区做。今仔日食药署也会来协助校正机器。记者柯家族顾朝阳高雄场报道。
行政院决定自2027年开始，要全面禁止用喷饲猪。有一寡猪拢是真生气，讲因过去在喷水饲猪是咧倒处理喷，而且前一阵仔标猪济，因嘛会倒再喷去烧掉。即马政府说话禁就禁，无考虑农民。这阵农民是决定要暂停再喷，袂阁做变钱工。有认同无？有认同，举手嘛，安尼好无？好无？ 参加会议的用喷饲猪户大多数拢举手支持。8、6礼拜开始无要再喷，要互政府正视用喷饲猪的禁令真实的社会成本。对北桃竹内的用喷饲猪的农民不满，因为有因斗3工喷才无乌白乱弹。环境部说凊彩就讲喷的处理无问题，因只好互问题浮出来。6日店家生意好，百货公司好，吼。拜一开始团扇就开始啊，爱处理啊，所以阮必须阮爱自阵就爱行。 人放掉卖个仔，拢卖叮当，互伊显现出在社会大众，安尼才有法度。协助气化喷的处理业者嘛出现伫遮支持，而且讲会以技术性的方式来互大家看到喷的问题。佮预估只要连续7天无去收，餐厅和团成业者就将有感觉，就当看出猪农的价值。因希望政府会当坐落来好好讲。真的未来产业要进步，要升级，我希望共同争取，我们把它争取下来。争取中心。 一定爱做咱使用啦！上重要就是这迄落禽类下小料这不应该甲咱禁，因为这咱回土厝和鸡啊什么关系咧？即马无饲猪嘛用袂着喷，但嘛是斗在猪农大声嗨，讲虽然政府有补贴油钱，但喷车定去分化抢空单，想到就生气。 我今仔等2天，你2天的钱互我，司机钱、车钱你互我，我来载啊，我来等啊。对这用喷的饲猪户集结暂停清运，而且化为农业部爱设立主喷的中心。农业部长陈俊贵是表示讲，未来的方向袂是甲生喷变作食喷的模式，是要采饲料化的模式。 那未来如果说在跟其他的设备结合以后，它也有机会变成把这些可能的厨余变成饲料化。即卖已经有的主喷中心未来会帮助投资设备，甲转型做能源化和饲料化的中心，就是行日本的路线，甲喷甲变作生态饲料的方向。记者综合报道。国内要禁止饲猪食喷，明年有1年的转型期，不过已经有14县市宣布要全面禁止喷啊。 家家户户喷水会再去烧掉，放笋通去食，或者是转做生殖能源。不过外界也烦恼，这烧喷会产生第二性。行政院宣布，对自2027年开始全面禁止油喷饲猪。针对油喷的处理甲利用，环境部也开记者会说明，表示会当饲猪的油喷来源有包括事业油喷，亲像餐厅和卖场的，各有一种对学校、部队等等回收的含食品加工厂甲屠宰下卡料。但是，讲互油喷、小食蛋甲公牛大肉的油喷是禁止饲猪的，这就表示明年1年内全国有421个油喷饲猪的低调必定转型。养猪场一般。 它就是帮忙服务嘛。116年1月1号以后，那因为在整个1年的期间，养猪业者以后就不能清运了。那乙清他就会去评估它的量能，如果他是认为这是一个市场，他自然会去增加它的清运量的。 环境部表示，转型期间针对油喷饲猪的低调，要全面加装温度和影像即时监控设备。也若在油喷的车嘛要装 GPS， 拍算12月31之前完成查验和法规修正。面对有业者讲要拒绝载油喷来表示对政策的不满，环境部表示理解，嘛讲已经甲各县市的环保局甲清运业者加强沟通，来协助载无人处理的油喷。嘛指出，一天600多吨的家户油喷会以焚化炉、笋塘和生殖能源厂等等来处理。各县市环保局。 估计大概会有600多吨的这样的一个处理量能，因为看到了落日，他们会投入这个领域里面会去做这个再利用，包括堆肥，包括黑水母的养殖或新建生殖能设施。 针对以焚化炉来处理油喷可能会产生带恶性的疑虑，目前有20个焚化炉在处理油喷，有采样嘛完成检测报告的排放管道，带恶性的排放浓度拢比法规标准更较低。环境部表示，未来嘛定出指引，予各县市来加强监测。记者卢尚珠、曾俊尧台北报道。台铁的花莲车头今仔早起有一位吊车员去互载货火车撞到，送去病院嘛救无回来。 台铁正咧调查事故的原因，若台铁产业工会是呼吁台铁爱加强专业教育训练，取消哪做哪学的制度，较袂发生危险。
警方伫铁基路4月采证，也对查列车驶过路线，地面漂自家人员徛位顶。代替花莲站车祸早起10点外传出公安的事故。这36岁姓严的吊车工伫花莲站下了厂区，执行吊车困务，互一台货物列车弄到，正手骨头断去。救护车赶紧驶来，将伤者送医抢救。不过，其实伫送病医时，伤者已经无喘开心跳了。执行吊车作业勤务，不慎遭7405次货物列车撞击，经紧急送往医院抢救，于11时宣告不治身亡。代替三讲讲，吊车人员主要工作是甲车厢重新变组，需要伫车厢中间吊接，甲像伫大客车边仔工作，风险真悬。代替讲后续协助陪同家属处理后事甲护士事宜，也强调现场工作的标准流程拢有符合这个规定。由吊车员师，然后我们还有吊车工、转侧工进行所谓的吊车作业。3个人一组，他们会在轨道现场作业 ，SOP 是符合规定。那详细的事发原因，我们由运安处还有我们总公司调查。看一近年来代替公安的事故，2001年1月，潮州基地一个吊车员进行车厢经外吊车作业，不幸碰业着死亡。今年2月，海端站是发生作业人员互维修车弄到，造成2人死亡，1人受伤。三港认为，这吊车人员拢是到当地车站服务，才开始训练相关的勤务，怀疑恐惊是专业教育训练不足。唯有让他们有专业的训练。去让师徒制成为一个辅助的角色，师徒制一定有它的重要性，但是它并不应该成为台铁目前主流的培训机制，因为大家等于是一边工作一边教。今年4月底，交通部长陈世凯一捌讲到，当时总共5个月发生7件吊车甲7件司机员停车不当事故，主要原因拢是因为作业疏失，会强化教育训练。全国发生吊车员死亡事故，三港要求代替甲交通部爱赶紧有统一而且集中的训练机制，才法度降低作业人员的风险。记者综合报道。台中成功岭头前的滨高道，今年2月有一个查甫人驶货车，看铁机动压悬要过，这铁机动煞个熊放落来，卡着伊的车头，害伊罚款7万块，佮吊销驾照。后来伊提起行政诉讼，法院才裁定撤销处分。台中市乌日成功岭头前的成功东路滨高道，今年2月一个细汉的查甫人驶货车经过，去互警方记发弄过滨高道。甲裁罚甲吊销驾照，伊不服提起行政诉讼。主张施动时违查甲警示的灯号无同步。台中高等行政法院顶日判决撤销原底处分。住伫滨高道附近的居民听到消息，嘛有人讲确实有无同步的情形。有不同步，这一班已经停了，第一辆过去，第2辆、第3辆一过去的时候，马上下来，时间可能10秒、20秒就下来了。事实上，成功东路滨高道2019年就捌发生桥倒摆起诉通过的时阵，违查熊放落来，差一点就去互区间车弄到的事件。这个细汉的查甫人主张讲，伊伫个滨高道等火车通过了后，违查升起来，伊就对头前的乌倒摆通过滨高道，不过刷落来违查煞熊搁放落来，去讲到伊车的头前，反应的时间才5-6秒。警方认定施动时警示的声已经弹，警示的号志嘛已经有显示，伊拢过滨高道属于违规。经过台中监理所审理，罚74500，而且吊销汽车驾照，1世人袂当搁考。台中高等行政法院认为讲，施动时警示的灯号中心的是违查煞是等于升起来，这2项物件互相矛盾，会造成民众三无涨。保持平交道净空是公路法所规定的，而不是跟着前面的车子启动。当然，我们也尊重法院的判决啦。原则上，这个不是设备的问题啦。代替公司讲，针对法院判决，这个所在是属于自动的滨高道，火车并若经过启动的所在，就会触发滨高道警示的灯号，甲违查做伙启动。强调讲，并不是硬体设备的问题，建议民众应该家己评估，敢是有法度安全通过滨高道，才来起行。记者综合报道。今年到搭台铁发生10外件暴力攻击案，立法院交通委员会初审就通过铁路法的修法，讲若威胁、恐吓、攻击铁路员工，上重会判关3年，搁罚30万；若造成员工死亡，上重会判无期徒刑。火车已经到终点站瑞丰站，不过有乘客歪落车，搁攻击站长。这个事件发生伫顶个月14半暝，值班的站长因为安尼受伤，代替协助提告。
今年6月中，一个酒醉的旅客倒伫咧台铁上山站的月台，站务人员去关心，目睭刷去有拍着伤。到今年11月中为止，台铁已经发生14件暴力攻击的事件。立法院初审通过铁路法修正，未来若以非法的方式妨碍铁路员工执勤，除了有刑责，还该并科罚金30万。明定任何人不得以强暴、胁迫、恐吓、公然侮辱或其他非法的方法妨碍铁路从业人员来执行职务。那违反的话，我们再科以刑责。交通部铁道局指出，这个修法的初心是为了保障铁路员工的安全。旅客不法的行为，若致使铁路人员受重伤，上重会当关10年；若致使死亡，上重判无期徒刑。嘛要求警察机关接到报案，爱去现场排除或者是阻挡。旅客若是有暴力的倾向，或者是可能攻击的行为，会当依法卖甲载。应该是要的，因为是保障那个铁路警察或是铁路方面人员的安全，还是要有一些法律的约束啦，不然的话就是有时候无法可管的话，就是比较容易有一些失序的状况。我们非常希望说，我们能够在明年的时候来看到说，车站开始出现这个保全人员了，甚至在列车上我们也出现保全人员，能够来保障我们列车长以及我们运务人员、站务人员这个安全。台铁产业工会指出，除了修法，事先的预防，佫会当防止悲剧。呼吁台铁都要赶紧增聘车站的保全。台铁讲，台北甲高雄车头已经有保全人员，目前当地的专门清点，后续会配合运量甲运作的情形来安排卡手，估计在年底进前会完成检讨。记者综合报道。外国媒体报讲，中国最近伫黄海、东海、南海，甚至是西太平洋派真侪军舰和海警船，上侪捌派超过100只。外界认为中国安尼动是要针对日本和台湾。这个3个月，一代交流协会会长辜秀山各访问台湾，甲行政院长杜荣泰两人握手挨杀子。杜荣泰也特别感谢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对台海和台阶发言展现代志友好情谊。高市首相对台海地区稳定和平的一席谈话，我们都非常的感动。这代表一种正义跟和平，也对高市首相跟日本的政府跟国人能够在这种高压抗压底下继续坚持这种正义跟和平，我们表示非常的感谢。今後も台湾と日本の協力と交流をより一層高いレベルに引き上げるべく、武井行政委員長のまた変わらぬご支援ご協力をお願い申し上げます。两岸台籍合作交流更较进一步。暗过外媒路透社报道，最近中国会黄海南部、东海、南海，甚至到西太平洋，部署大量海军舰艇甲海警船，各航机捌超过100只，被称为是北京甲即马上大规模的海上武力展示，佫是剑指日本甲台湾。学者指出，去年12月，中共海军也报大型海上操演，目的就是希望展现威慑力。中共他会希望去展现的就是他具有这样子的一个在短时间之内，在一声令下，在各个一个海域同时进行一个演习的能力。因为未来如果在对台湾作战的话，势必在东海、南海跟西太平洋都必须要有所联动，它的目的可能都是在针对台湾或者是第一岛链的相关国家。总统呢也责请了国防部，还有责请我们的国安相关单位都要有完整的掌握、及时的回报。国家的安全无虞，这部分国人可以安心。特别呼吁中国要善尽大国的责任，行为上应该有所克制。总统府各向中国发声，各强调对区域安全政策弄完整的掌控。台湾会继续甲国际友邦密切合作，维护印太和平稳定。记者综合报道。这礼拜三，中国青帮白帮透过小三通遣送10位台湾早期犯返来金门，事先煞拢无讲。若昨暝中国共款无通知，又搁向放3嫌犯，家己坐飞轮机返来台湾。有学者认为，中国这款自作自转的方式，未来罢免会愈来愈接看。画面内底这2个嫌犯封口手铐，为台北地检署行去的发动车。测试暗，中国公安直接放3个早期犯，家己搭飞轮机返来台湾。这是其中的2位。
刑事局因为确定其中一个人伫台湾无通缉的身份，所以甲伊问话了后，就予伊离开。也若另外这2个人，因为违反枪炮弹药管制、甲过失伤害，都忘去外国真久，所以倒来台湾了后，随法港执行。初三，中国嘛以小三通遣送台湾籍包括洗钱、甲早起拢总10个嫌犯，登去到金门。不过，陆委会强调讲，这拢毋是透过2环固定的管道。任何的犯罪协防、侦办或者是遣送人犯，不分国家，台湾都愿意在司法互助的前提下一同来合作。也希望其他国家在协助打击犯罪、遣送人犯的时候，也务必要能够做到严谨，也要能够做到负责。民进党执政的这一段时间，两岸完全没有一个可以对话的管道嘛，很多既有的制度性上面的合作也会受到影响跟波及嘛。陆委会、海基会都还在啊，好，不要这个东西求来的接不住。面对中国用小三通无通知就遣送嫌犯，恐惊真做未来的伤态。那也甲政府化工，都要赶紧启动沟通。陆委会讲，对中国这款执法的方式感觉真无满意，希望中国爱照品照行，照2环相关的机制来处理问题。也若学者提醒，中国这种试探的行为，咱国应该想办法甲主动还提回来。例如说，在遣送回来的时候。他一定也得通知，因为他通知完也必须得上传嘛，需要进一步确认人员，以及确认对方在处理这件事情的过程当中建立一套时间轴啦，而不是只是片面对方对岸在处理遣送之后，我们只能配合。或者烦恼中国各方面拍过去通知通报的方式，背后恐惊有政治的意图。陆委会认为讲，你可以往回小三通，若变做中国遣送嫌犯新的通道，若佮加上协议运作的困难，类似的情形恐惊会佮再发生。呼吁中国爱恢复到英国固定的机制。记者综合报道。今年9月，桃园一间工厂叫员工去拼化学桶，却发生爆炸，甲员工崩死。后来检才知化学桶内底底异丙醇，放久啊会自然氧化，形成一款会爆炸物质，也就是人讲的撒旦之母这款爆炸物。目前呢，这工厂的负责人是依照过失致死的罪嫌上班。就一声爆，那后来我是看到屋顶在冒烟。民众出动时看到的都是桃园头件即载验出撒旦之母炸药成分，致使一人死亡的案件。事故经消防、警方甲劳动检查处调查后，发现结晶竟然是有高度危险性，俗称撒旦之母的三过氧化三丙酮 （TATP）。劳检处已经对铁工厂进行停工的处分。本处已对该铁工厂进行停工处分，并将调查分析的检查报告送至治安署审阅备查中。意外发生在今年9月初10，桃园市大园区一间铁工厂，64岁宋姓员工咧清理土存槽内底结晶的时，熊发生爆炸，以后砸甲飞起来，不幸过往。针对这件公安事件，警方依法甲涉嫌过失致死的相关人员移送桃园地检署侦办。它的晶体跟成分，以国外期刊研究发现，异丙醇在长期自然存放情况底下，可能自发生成TATP， 研究结果是一致的。化学工厂在生产物质的过程当中，常见的一个副产物，它只要一个非常小的一个摩擦，给予一点点能量，它就会产生非常大的爆炸。化学专家表示，撒旦之母的稳定性真低，小可勒到就会引爆，人称散食人的炸弹。过去嘛多处伫空中防使用，亲像2005年伦敦第T甲巴士连续爆炸案，2015年巴黎爆炸案，2016年比利时布鲁塞尔连环爆炸案等。这是国内头摆发现异丙醇长期存放自然形成 TATP 成分的案例，为避免类似意外搁再发生，警政署也已经发函相关部会转至相关业者，加强化学品储存作业安全。公司新闻桃园报道。国际航空请登考的女性空服员是愈来愈多啊！今麦华航阁宣布要开放机组员会使挂目镜，飞长途的就免惊目睭无爽快啊！另外嘛，正咧讨论可能会开放予机组员穿运动鞋啊。
中华航空开国际航空先例，即日起开放空服组员特勤时会使挂一个有倾角的目镜，提升长时间看视区飞行的舒适度。目镜款以简单大小、透明的镜片为原则。华航也建议予组员伫机上特勤时会使穿运动便鞋，减轻脚部的负担。予员工能以上好状态提供旅客高品质服务。工会讲，组员正式开放挂目镜已经有半年啊，劳资才得到共识。正常戴眼镜戴了10几个小时，他也会非常的不舒服。争取的过程中，其实有一些不愉快，到最后双方才达成了一个这个协商的共识。台湾虎航也跟进，最近开放客舱组员特勤时会使挂目镜。虎航月初已经伫董事会通过第3代机队计划，才启动换新制服专案。也拿中央航空讲，组员若是因为目睭一边无法度挂稳型目镜，会使依照医生吩咐挂有倾角目镜。另外，伫2023年开放空服员会使家己选买悬度2.5公分的舒适鞋款。新华航空也规范组员目睭无爽快，会使申请经过核准挂目镜服裙。组员会使穿皮底鞋服裙，依照个人需求取得平衡。空服员这工作大部分时间就是在走路啊，或者起立蹲下搬运东西，所以穿运动鞋一定是比较舒适的。那希望全台湾的航空公司也都可以跟进。美国的话，大部分都是比较宽松的，因为他们很早就是已经都是可以持裤装，每一家公司都有它不一样的规范。航空培训机构业者分析，因为企业文化形象无同，欧美航空一般对空服组员的服装仪容约束较少，像是英国维珍航空，温准空服组员会免化妆，也使露出侧脸。桃园市空服员职业工会讲，就伫顶个月，日本上大航空公司日本航空开放空服员甲地勤人员拢会使穿运动鞋来服裙，希望国际航空也使得到国际维护工作上的健康。记者综合报道。军种烧缴防治法自2021年施行到今，已经超过3年啊。不过，工队共烧缴案件却同款常在咧发生。多兵团和学者指出，在军烧法当中要件争议真大，讲是爱和性也是性别有关联。学者指出，这有真正困难，应该爱把这个要件提掉。不过，警政署认为无必要，若无砍下军烧罪，上班的案件会增加，会增加这侦讯压力。军种烧缴防治法施行到今已经3年多，拜五立法院召开修法公听会，学者指出有一寡去互青云人军队所谓烧掉等等，因为可能无下军烧法当中构成要件爱和性还是性别有关认定较困难，应该爱提掉。另外，民团嘛批评保护令的申请平均时间超过1个月，应当缩短，还是增加紧急保护令。把这个性与性别这个拿掉。那这个拿掉呢，我们希望呢是加一个豁免条款，我们要排除了包括依法令执行职务，或者是因为预防侦查犯罪、维护社会国家安全等特定具公益性的情境，如媒体采访、犯罪侦查。保护令核发的时间太长嘛，1个月超过1个月的时间，还是有一些特殊的状况、紧急的状况，它是没有办法先透过书面告诫再来做保护令的。这样的一个申请。针对学者甲民团主张甲性甲性别的要件提掉，警政署认为涉犯军种烧了罪本身可能会包括其他犯罪行为，一寡本地就会受法律的处罚，所以无必要提掉。若无牵涉军烧罪防上班的案件，恐惊会大量增加。也若针对保护令申请时间上长的问题，司法院回应讲，那已经是紧急状况，会当以刑事手段来处理。当我们在跟踪骚扰防治法里面去另定了特别的不法条款。那请问，在刑法这些行为是否还是要处罚？那基本上这个排除条款没有排除任何的东西，它还是一样，全部都进来跟踪骚扰防治法。已经涉及刑事犯罪了，依照刑事诉讼法相关强制处分的规定，其实在检警介入之下，可以直接拘束行为人的人身自由。好，那比如说预防性羁押等等的。根据检察机关的统计，这3年来军烧案件有10017件，平均大概分局逐个月所受理的案件无到2件。民团指出，案量根本无警政署所想的遐多，嘛呼吁警政署提出实际的统计，啥物是和性甲性别无关系的，莫互受害者因为认定困难继续受到拖磨。针对这点，目前要该继续讨论共识。记者卢尚珠、郑准佑台北报道。骑奥多摆若买手机啊，是若食薰拢违规，被罚搁较重啊。立法院交通委员会初审通过道交条例修正案，骑奥多摆若买手机啊，本地罚1000，被改罚1200块；啊，若吹部分、手夹分，本地罚600，同款被改罚1200块。
骑车的人爱注意啊！停等红灯时，袂少骑车的人可能会哪看手机啊，也是哪食薰。最近立法院交通委员会初审通过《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修正案，骑机车哪用手机也是哪食薰，以后拢会提悬罚款。我会赞成啊，因为基本上这个是道路上比较危险的一些行为。你骑车分析，你一只手拿着，一只手骑车，那你这样其实你有办法专注吗？即摆修正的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包含骑车的人即摆骑伫大路袂用手机架啊，刻条例；二是手提手机啊，也是电脑做拨接、通话、导航，有妨害其他驾驶人的安全，罚款对即阵的1000块提悬到1200块。另外，若是汽机车驾驶人手提薰也是食薰，造成影响别人的行车安全，罚款是对600块，就能提悬到双倍1200块。机车驾驶人行驶的过程中，因为吸食香烟，那香烟弹烟灰那影响到后方用路人的一个不适，造成相关的一个可能会提高后面车辆用路人的一个风险。举发要件是5个都要有。行车安全行为其实它就是我们在解释上之所以说周边要有人，就是因为它的烟可能要就是飘出来，或者是它一些零星的火光可能会影响到其他人的这个情况，我们才会做举发。交通部告，因为汽机车驾驶人伫赛车骑车时食薰，烟雾甲薰屎可能影响后壁用路人，看袂清楚也有惭愧，进而增加相关交通事故风险，才会受罚提悬罚款。本局呼吁用人驾驶车辆时，请勿手持行动电话或点燃香烟，以为交通安全。罚款是最后事情已经发生，在做补救。那事前我们可以把刚刚这些危险情境详细的讲出来，透过宣导去告诉大家。即摆受罚主要是2位考虑，驾驶人赛车也是骑车时食薰，可能造成烟雾也是薰屎、世界杯影响后壁用路人，看到无清楚也有惭愧，才甲罚款提悬到双倍，希望提升这个交通安全。记者综合报道。台北车头，逐工拢有真侪人会出入入，有群众团体都批评车头的路线设计有问题，因也邀请立委体验坐轮椅坐一日。立委也讲，坐轮椅就要加开真侪时间，才通坐到车。两位立委郭玉静、陈金辉坐轮椅伫台北车站坐一日，体验行政者的日常。无到一时啊，随放弃，因为实在是收坐问题啊。行政者要对大厅去到台铁需要落楼，会当坐椅电梯去到地下1楼。不过远远一个看，操作使用说明有够细腻，若挖进来看，就有可能会摔落楼。文字说明的是不细腻，啊，我若较我是啊，啊，谈一个较头前面，若唔多小愈一个人落去啊。真无简单，看好说明书要敲电话通知代替人员来启动电梯的设备，也要等6至10分钟。要在这边等待6到10分钟，但这个很危险这个是因为也是人来人往。目睭看无的视障者感受搁较歹，伊讲目前台北车头东南西北4个门，就敢若西门有说视障指引的带路砖，毋若是出入真吃力，搁要找足久才找有路。台湾高铁伫倒位我找无啊，所以完全无一个会当指引我的迄个引导砖伫倒位我唔知。针对视障者这个不便，台铁也出面回应，讲会随改进。刚才6到10分钟，我们想一想，的确是稍微久了一点了哦。这个我们会来检讨有关指标跟相关的进出口的一个导引哈，我们会即刻来做一个研究。行政团体认为台北车头是门面，应该全面改善无障碍设施，做出明确指引，建立会当查询的无障碍资料，维护行政者上基本的通行权，唔通互因伫台北车头弄西。记者陈亚轩、林旭凯台北报道。屏东县今年统计到11月底，抓到11万只青皮豆丁，数量创新高。有议员就建议县府，唔拿抓青皮豆丁有奖励，乌着卵嘛应该要有奖金来补足农民的损失。我觉得今天要捕猎它，坦白讲，对它的习性还有它的性别，我感觉这更重要的认知啊。议员翁总奇甲青豆丁直接早到议会质询，互大家惊一跳。因为屏东县青豆丁抓到的数量，对109年的8000多只，到今年已经突破11万只，生产数量惊人。翁总奇希望县府会当思考移除的方式，敢有需要做调整？是否已经有朝着抑制数量的目标在前进？单纯从这个移除的数量来看的话，我们是全国第1名，但是这个第1名并不是可
可喜可贺的事哈。中央的指导跟支持，那地方怎么样落实哈？这是我们不断的在精进的一个过程。洪宗基讲，伊协助万丹的农民，一暝抓到的基本上就是100-200只起跳。早来议会这几只嘛是昨暝抓的，伊强烈建议，甲移除车道顶的卵，嘛列入去奖励范围，一个收到60-70粒卵，若会使移除，等于是减少100只的车道顶，可能才有法度降低数量，减少农损。你要挂卵拢毒啦！你今天他去产卵完之后，生了后一出来，互你猎人抓到，你只抓到它的活体呢。可是你有想到伊的卵无？明年又搁60只出来。中央是无规定迄金额啦，吼，无即个金额的迄个奖励啦，吼。阮会使来建议看是不是讲，如果移除这个蛋的话，它是不是也可以纳入这个奖励的范围啦？议员讲，车道顶会食红豆、金果、番姜啊等农产品造成农损，建议县府纳入天然灾害补助。农业处长表示，中央暂时无考虑把车道顶列入天然灾害，不过抓车道顶和移除两个奖励和补助，县府会继续向中央争取。记者柯明哲，屏东报道。来看保育类动物菱角鸟，当年4月到9月会飞来高雄美浓的野莲池探种，农民是真困鸟，会放炮仔来甲赶，所以林业署就提供补助和奖励金，鼓励农民来到保育，唔通搁放炮仔来赶菱角鸟。菱角鸟是一种水鸟啊，野莲是水生食物。这两款生物拢伫咧美浓生活，因为菱角鸟会去甲田里的野莲夹断，对农民来讲真困扰。伫咧较早，农民会用炮仔甲菱角鸟赶走。那时候我看到迄鸟啊，会赶，因为也危害我的野莲，会用冲天炮赶，后迄个啥网子去赶。目前，菱角鸟是保育类动物，当咧面对消失的危机，野鸟协会、政府和农民三方斗阵合作，提供菱角鸟生态的环境，让因无烦无恼伫咧野莲田生活。只是对这寡农民来讲，损失真大，需要政府斗相共。林业署唔但提供农民补助和奖励金，也找销路，把这寡野莲推塞到大卖场去卖。因要采收的时阵，拄啊因要迄个生炭嘛，所以讲因得。较慢采收，就减少因的收入。咱就用迄个生态给付这个办法，来补助因一寡钱。足感谢迄个家乐福，提供这个通路，互因农民有一个足稳定的一个收入安尼。那对野莲农来讲，他们损失了一些，但是他们有一些补偿，但是其实那补偿很小，他们损失的还比较多，但是他们愿意支持高雄鸟会的这个保育行动。林业署讲，若是成功捕卵，一收会当摕到2000块至3000块的奖励金。虽然这和农民减10万块的收入比起来无啥物帮助，不过这3-4档经过野鸟协会的解说，愈来愈侪农民愿意加入守护菱角鸟的行列，产业和生态冲突也慢慢找到和解的方式。记者陈亚轩、林旭凯台北报道。宜兰头城有一搭工地挖到一堆材料，文化局初步认定是水流查。不过，文书工作者讲是保存。今仔日文资委员过来勘查，敢若会当确认讲这是有加工过的人造物品，接落来送去专业单位研究。目前这搭工地也是暂时停工。文化局的科长和文资委员做伙入去工地做现勘。宜兰头城这个建筑工地，伫挖地下室的时阵，伫纳米的深度挖出一批材料。文书工作者认为讲，这应该是头一港迄个时期的保存。不过，进前文化局伫还未找到文资委员去现场的状况之下，就初步判定是无文资价值的大水查，红质疑讲伤凊彩。结果，找到文资委员实地来现勘。文化局多点来勘查，就要确认现场无发现史前也是历史时间考古文化展。另外，目前的构造物敢若确认是人造物，会进一步委托特殊领域的专业单位来研究。清朝的时候是这里算应该是都是河道了。这里河道里面来讲的话，因为它后来是因为那个山崩那个才那个遗迹下来。在地记录表示讲，挖出疑似古船的地点，伫日本时期进前拢是河道。头城镇的市区有头一港，互船只停伫遮含运输。后壁因为1924年风台大水河造成山区土石流，才互河路截带。头一港嘛因为安尼废除。有文书工作者提出台湾宝岛明地板来比对，嘛正是挖出材料的地点过去是河路。位置其实就是这一个有没有？大家有没有看到一个框起来的？对，这个就是河道位置啊。
现在接下来我们希望说现场的讯息哈，如果不能用考古的方式，至少也能够摄影录影哈。把那个现场的讯息给保留下来。国政工地共款停工，有文书工作者建议文化局现场的信息若袂当用考古方式来研究，嘛应该用摄影的方式记录。文化局表示讲，已经要求施工厂商未来复工了后，必须委托考古专家学者来做施工监看。若个出技术违者的人造物，就必须搁停工。记者综合报道。嘉义民雄的一路酒家是日本时代起的一栋2层楼高的建筑物，已经有88年的历史啊。经过5档的修复，未来要规划展览，也会成做文史保存的基地。负责人向大家来绍介未来空间暗藏的规划。嘉义县民雄即间有88档历史的一路酒家修复完工了后，除了展示老厝修复的工法以外，也透过古物的布置展览，要互人来感受日本时代民雄家仔的生活。这间娱乐酒家，伫我还未出世的时候，一直到我这个爸爸的年代，娱乐酒家伫地方，伊代表什么？伊代表地方欢迎，还有这个酒家的这个店面。你若踏入去这个空间，你就会使看到民雄这个所在，这90档来的变化。这90档的变化，毋是干那这硬体尔，伊个透过内底展览，透过内底工作坊、工作，拢会使带你转去甲过去。这间一路酒家成功申请到文化部私有老建筑保存再生计划补助，经过5档的时间来完成修复，唔但替民雄家仔保留日本时代9档的重要基地，嘛会配合地方文史团体，将做保存地方文史的实验基地。一路酒家它就是一个历史的一个媒介，然后让我们去回头看以前民雄发生什么事情，那我们也借由它以前就是一个讨论公事的一个场合，我们在讨论这边以前发生了什么样子的议题。负责人表示，一路酒家规划室的部分，除了绍介民雄汉药房、西药房甲酒家的产业变化以外，嘛会配合文史团体伫民雄来进行文化的保存甲研究，希望让这间为日本时代留落来酒家，会当继续伫地方来记录新的故事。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来看南投县府争取经费，伫中寮的卫生室开一个齿科医疗站，方便附近的居民来看喙齿。若65岁老大人做喙齿，阁会当申请补助。医师设置提病重视喙齿，南投县北中寮原本是一间齿科诊所拢无，当地人看喙齿，拢爱到南投市也是草屯镇的市区，开车来回2点钟，若是坐公车，甚至要浪费半工的时间。即马北中寮的齿科医疗站启用，对拜三开始，逐礼拜看4天，民众真肯定。不过，若大卡山顶的时段出门也是无方便，也有民众建议补贴补喙齿、做喙齿的费用会更较完善。要让更多人知道，它使用率提高的话，这样才能够发挥更大的效益。山上的或者是独居的阿公阿嬷，他们怎么样出来到这个牙医诊疗站来？我觉得这是一个蛮大的一个问题。就爱走草屯啊，无就再走南投。这往返的时间拢超过7点钟以上哦。年纪大需要换喙齿，也是要补喙齿，也是要植牙啥。这若讲有一个方案会当政府单位甲咱斗帮忙。南投县除了山地乡、中寮、溪池、国姓6国这些郊区，医疗资源也真欠。这个县府争取为福部补助经费，加上南投县的医师工会支援的医师能力，民间社团捐赠医疗仪器，让北中寮的齿科医疗站会当顺利开幕。7个诊次哈，分别是礼拜3的早上，还有礼拜5、6日早上跟下午，长辈们或者是一些学童们哈，父母在工作之余也可以利用假日的时间来就牙科的部分来进行相关的医疗的部分。南投县府对去年开始也陆续咧6个乡、仁爱乡合作村经营川设医疗站。南投县卫生局表示，山区民众要去医疗站，若是无方便，会当向当地公所、医药幸福巴士65岁以上的长辈，若要做喙齿，也会当向县府社会纪律当局申请补助。记者辛平仪南投报道。来关心国际新闻，美国日头攻击加勒比海威勒瑞拉运毒船。今年9月初2，美军是对共一只船蹦2解，造成11个人死亡。在野党的议员就质疑攻击行动无合理也无合法。
美军伫加勒比海轰炸，敢若像委内瑞拉卖毒集团的运毒品的船只，几个月来已经拍沉20外只的船只，造成80外人死亡。不过，对9月初造成11人死亡的迄摆行动，华盛顿邮报日前报道，头一摆轰炸了后，其实有2个人活落来并且落水。不过，就伫咧因想要爬登去船顶时，国防部长赫格塞斯下令甲因消灭，所以才有第2摆的轰炸，全部甲这运毒的人拢拍死。对着这轰炸行动是毋是牵涉法外处决，甚至违反战争罪，外界一直质疑。美国众议军事委员会甲参议情报委员会测试了开听证会，并且邀请当时的特种作战司令部司令布莱德利甲参谋首长联席会议主席凯恩将军到国会山庄来进行闭门的简报。Admiral General, what's your message to the American people? 伫简报内底，布莱德利上将澄清，国防部长赫格塞斯并无下令拢甲拍死。不过，回想2摆对工驾船开火造成生还者当场死亡的现场影像，确实互一寡议员这个是真不安。But what I saw in that room was one of the most troubling things I've seen in my time in public service. You have 2 individuals in clear distress, without any means of locomotion, with a destroyed vessel, who were killed by the United States. I saw 2 survivors trying to flip a boat loaded with drugs bound for the United States back over so they could stay in the fight. 虽然根据5角大楼的战争法手册下令对无人者开火会明显上有违法，不过美国国防部发言人切利对外表示，这攻击是合法的。Secretary Hegseth stands behind Admiral Bradley 100%. Admiral Bradley made the right call. 公视新闻王路梅编译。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2022年参加助选红单时，嫌犯最近出庭头一届对家属会失礼。嫌犯讲伊是统一教的受害者，才会对统一教有关的人物开枪报仇。这是2021年7月初8中昼11点半左右，三重铁亚伫犯案了后，互安全人员当场逮捕压制伫涂骹的情形。3年多以来，这案拢总是做14摆的开庭审理，测试是第5摆对被告的讯问。日本媒体报道指出讲，真正捌出庭的安倍昭惠，测试并无出现伫法庭。根据特别新闻整理的法庭记录，三重铁亚伫法庭顶宣讲，因兜都是统一教的被害者，所以和统一教有关系政治人物嘛变做伊报复的目标。不过嫌犯嘛指出讲，伊对安倍晋三的太太安倍昭惠完全无羞愤的意思。另外，伊嘛同款有亲人过身的经验，伊对犯案造成安倍家族的伤害，家己认为讲无任何会当辩解的所在，伊嘛知影家己做唔对啊。这嘛是三重铁亚真侪摆出庭以来，第一摆对暗杀安倍晋三表达歹势。另外，伫三重铁亚红逮捕了后的2022年7月到2023年1月为止的半年，司法单位特别详请台办红十字病院的精神科医师何定勇对嫌犯来做精神状态鉴定。特别新闻讲，三重铁亚迄当阵对医师讲，伊真正要保护的对象是统一教，只要会当伤害统一教就好。另外，日本政府2025年3月下令解散统一教，三重铁亚伫电信内面嘛讲，伊对这表示感谢。医师落尾的鉴定是认为讲，嫌犯的犯案是因为家庭因素含伊本身的个性，未当认定讲是精神状态问题。后一摆嘛是上尾一摆的开庭的日期是12月18，检辩双方会做最终辩论，详时检方嘛会提出具体求刑，结果预定伫2026年的1月21公布。公司新闻7家人编译。这2天因为月娘离地球真远，月娘毋但真圆、真光，阁真大粒。这款超级月娘一年通常会出现3、4届尔。不过今年10月到明年1月，却连续4年满月拢是超级月娘。超级的月娘佫来咯！南半球的澳大利亚、南美洲的智利、阿根廷，到欧洲的德国、英国、中东的叙利亚、埃及、南亚的巴基斯坦、印度，这是即天拄好是适合看天顶、观星赏月好天气。民众拢摕手机，要甲即个真圆佫真大的月娘，解翕落来，解收藏起来。Me encanta. A mí, mira, imagínate que tengo un tatuaje de toda la luna, de todas las fases lunares. Nada, me encanta la noche, las estrellas, la luna más. Es algo muy lindo. La verdad que me gusta mucho. 地球是地球的轨道，
是粗杆型的，距离会伫大约36万到40万公里中间来变化。当满月离地球大约36万公里内底，也是接近上瓦近地球的前10%区段时阵，月亮看起来会比平常时大14%，光30%就被称作超级月亮。The supermoon is most beautiful when it's compared to something on the horizon because the eye can figure that out a little bit better. You know, when we look at the moon in the night sky, there's nothing to compare it to in terms of its size. But when you see it on the horizon next to some trees or some buildings or some iconic structure like the Eiffel Tower or something, then you see that you can really sort of, the mind plays this interesting game. It's kind of an illusion almost that, wow, look at the size of that moon. 天文专家指出，这种现象一年一般会出现3摆到4摆，不过对今年10月到明年1月，就是连续4个超级月亮是真少真罕的看的。公视新闻，王慧文编译。天气玻璃仔，做来关心明仔载各地台温度。北部地区17度到23度。中部地区15度到26度，南部地区16度到27度，东部地区17度到25度，外岛地区14度到22度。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 AM 新闻，我是陈怡芝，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